大家好，我是一晃。现在的天气越来越冷了，身体的免疫力不好的朋友就容易感冒，很多人就会引起咳嗽或者是流鼻涕，甚至会喉咙发炎导致高烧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道化痰止咳的食疗方法，老人和小孩都特别喜欢吃。下面就跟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具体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适量的金桔放到碗中，碗里面加入1勺食盐，再加入1勺面粉，接着下手给它抓一抓。面粉有很强的吸附能力，可以把金桔表面的灰尘和杂质都吸附干净。抓好之后，在碗里面加入清水没过金桔，接下来再次抓洗干净，加入食盐，可以有效的去除表面的细菌。抓洗好之后，再换上干净的清水，简单的清洗一下就可以啦。这样洗过的金桔就非常干净了。接下来我们用手把金桔的蒂摘去不要，金桔蒂可以起到一个保护的作用，果农都会把蒂留下，防止细菌进到金桔里面。所以我们一般在买金桔的时候，要买这种含有蒂的。洗干净之后，再把金桔改一下刀，在每个金桔上用刀对半切开。金桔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还含有一些维生素 P， 这2种维生素被人体吸收以后，可以增加血管的柔韧性，也能清除血管壁上积存的垃圾和毒素。金桔还有美容养颜、提高免疫力的作用。全部切好之后，我们再找一个牙签，把金桔里面的籽都挑去不要，这样在吃的时候就方便多了。而且里面的金桔籽有一种苦味，最好不要食用。其实金桔还有一个重要的功效，它不但能够生津止渴，还能提高人类肝脏的解毒功能，可以加快人体内酒精毒素的分解和代谢，所以具有很好的解酒作用。把籽全部挑去之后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半个柠檬，把柠檬切成薄片。同样也把柠檬的籽都去除不要，以免影响口感。接下来起锅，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有条件的可以用矿泉水。然后往里面加入1大把的冰糖，先开火把冰糖炒至融化。冰糖炒化之后，再把金桔下入锅中，然后继续开大火将其煮开。我们的水要多加一点，中途不要再去加水。做这道美食非常的简单，不需要加任何的调料，只要将它煮透就可以啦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里面的水分慢慢的煮干，金桔里的养分也慢慢的释放出来。这个时候我们就把柠檬加进来，然后用铲子翻动，让其受热均匀，把柠檬也煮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您都看到这里了，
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还请伸出您的发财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我每天都很用心地教做菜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转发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感谢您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。就这样不停地搅动，让里面的水分慢慢地蒸发，留下来的就是精华。用铲子不停地翻动，让里面的糖浆变得均匀，以免粘在锅壁上，变焦变黑。直到把里面的水分慢慢地收至浓稠，像视频中这样，再加入一些枸杞。接下来继续翻动一下，加入枸杞既增加营养，又可以点缀颜色。记住，枸杞一定要最后放，不要将它煮得太久，煮烂了。这个时候把火关掉，在里面加入一些蜂蜜，这是我自家养的蜂蜜，然后再将它翻拌均匀就差不多了。这样一道软糯鲜香、金碧辉煌的金桔柠檬就做好啦，看上去很有食欲，闻起来也特别的诱人。接下来我们把它装进自己喜欢的容器中。金桔这样做真的是非常的好吃，我们一次可以多做一点，像这样的冬天，放多久都不会坏。这样的金桔通过了煮制之后，吃起来的口感非常的不错，还带着柠檬和蜂蜜的香味。想吃的时候，只要舀出来放到杯子中。然后加入热水冲泡就可以了。一次喝一杯，整个身子都是暖暖的。如果你也喜欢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，一定不会让您失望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做好之后，我们用盖子将它密封好。冬天放常温下保存就可以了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感谢您的支持。